想让我离开吗？我当然不想啊，但你不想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就留在这儿，赖着你。小雪。嗯。我想去个地方。去哪儿啊？我就是爱新觉罗·少学。苏年哥，你怎么突然想到来这儿了呀？以前都是我拽着你来的。就是想看看。都来过那么多次了，有什么可看的呀？你听到孙爷那句话了吗？哪句话？他说了很多句话。他说想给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。你有没有想过要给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？留下点吃的喝的玩的。我也想给这个世界留下点什么。我希望百年之后我所留下的东西能够被世人所看到，就像这故宫一样。我没听明白。我其实也说不太清楚，就是想像孙爷一样，等到了晚年聊起自己当初的选择，觉得此生无憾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就是那句不因虚度年华而悔恨，不因碌碌无为而羞耻。那你想选什么呀？没关系，你慢慢想，无论你选什么我都陪着你。你马上要走了。谁说的？我不走了。你要去留学了呀。我没被选上。怎么可能？你雅思成绩那么高。我面试没过，不过没关系，我发觉我好像也没有那么想去了，而且我爸妈也挺开心的，不去就不去了呗。不，肯定有别的办法。怎么了？你那么想让我离开吗？我当然不想啊，但你不想不就行了吗？那我就留在这儿，赖着你。你在干嘛？我在许愿呢。我刚许了个愿望，是希望你能笑一个。你也来许一个吧，很灵的。来啊，我陪你。我希望能找到自己想做的事儿，也希望身边的一切再也不要变了。